对，现在还没有要让你们回家。嗨，看台上的朋友，你们好吗？很好很好，因为看到大家都还有戴着口罩哈，我们今天晚上在这边很开心，但是还是要把一些防护的措施做好，对吗？这样子大家就可以玩得开心，然后也放心，这样子比较好，对吧？好，接下来的这首歌曲呢，也是新专辑里面的一首歌，然后这首歌是在去年年底的时候就推出了，这首歌叫做《为你变成》。